下，每天早晚各一次，9年咳嗽也可以治好，一般咳嗽第2天就有好转，非常神奇。咳嗽拍打身体20下，每天早晚各做一次，9年咳嗽也可以好，一般咳嗽第2天就好转，很神奇。咳嗽 cough 是一种呼吸道常见症状，由于气管、支气管黏膜或胸膜受炎症、异物、物理或化学性刺激引起，表现先是声门关闭，呼吸肌收缩，肺内压升高，然后声门张开，肺内空气喷射而出。通常伴随声音。咳嗽具有清除呼吸道异物和分泌物的保护性作用。但如果咳嗽不停，由急性转为慢性，常给患者带来更大的痛苦，如胸闷、厌氧、喘气等。咳嗽可伴随咳痰。日常生活中导致咳嗽的原因有很多，比较常见的是感冒引起的。一般来说，感冒引起的咳嗽一般是短期的，但是有一些人在出现咳嗽后就会咳嗽不止。咳嗽的危害：损伤咽喉和肺部。长期咳嗽不加以调理或者是治疗，往往会损伤咽喉和肺部。咳嗽的危害也很多，最主要的是对肺的损伤。长期慢性咳嗽会使肺内压增高。在有肺部疾病时，如慢性支气管炎症、肺结核病人，剧烈咳嗽可使肺泡壁弹性减弱，最终导致肺泡破裂，形成肺大泡，形成恶性循环。其次，咳嗽本身会造成咽喉部充血，不利于咽喉炎的康复。拍身体20下，咳嗽第2天就好。1. 左手伸直，心朝上，右手拍左手上手肘20下，再拍下手肘20下。2. 换右手伸直，手心朝上，左手拍右手上手肘20下，再拍下手肘20下。3. 双手拍大腿后侧20下。4. 双手拍小腿后侧20下。5. 双手拍膝盖20下。每天早晚各做一次，9年咳嗽也可以好，一般咳嗽2天就转好，很神奇。上肘是手臂弯处，尺泽、曲泽、少海穴位置。下肘是列缺、经渠、大陵、内关、神门、灵道穴位置。大腿后侧是风市、承浮穴位置。小腿后侧是尾中、合阳、承山穴位置。膝盖是鹤顶穴、血海穴位置。咳嗽很多人都忽视了，不知道长期咳嗽会导致肺泡破裂、咽喉出血。每天拍拍身体20下，咳嗽第2天就好，就是这么神奇。
不管壳再猛，2块豆腐下肚，1秒断根，管3年不再发。传闻这几天南边要下雪了，不过确实可以感受到温度低得不得了。这样的隆冬，家长们必定要注意给宝宝保暖哦。出门必定要全副武装，究竟宝宝的抵抗力太低，动不动就会感冒咳嗽。我家宝宝这几天就待在家没出门，但是也避免不了的感冒了。还好我自己时常备注些食疗单方，所以我家宝宝往常的小感冒、小咳嗽都是自己在家调度了，一般2天就能康复，也很少去医院的。1. 豆腐切片后码入盘中。2. 撒上适量红糖。3. 然后上锅蒸，水开了蒸10分钟即可。之后连豆腐带汤全吃光，您就瞧好玩吧。就这样简略的3步，家长们可以当做辅食给宝宝吃，1天1次，基本上都能自愈的。但是此方只适用于寒咳，家长们在给宝宝用单方前必定要分清楚是什么引起的咳嗽哦，不然只会拔苗助长哦。其他我还整理了0到12岁宝宝常见疾病的护理法子，像宝宝发烧啊、积食啊、拉肚子啊，都是有调度法子的，许多宝妈都用过，都说很有效果的，有需求的宝妈也可以来取经哈。同为父母，深知带娃的不易，家长们不明白的问哈。